来4月份按什么起电价，物件恐惊卖对起，可能会起超过2%。中央银行的总裁杨金龙是表示讲，若是通货膨胀长期超过2%，就真歹降落来。行政院长陈建仁是表示讲，望调整民生电价，未去影响到物价。市场嘛预计讲，中央银行可能会以升利息来抑制通货膨胀哦。也毋过有专家有无同款的看法。伫4月份就要公布国内上新的电价，大家拢真关心电价若起会影响物价低起，后面将挡袂牢。行政院长陈建仁伫咧参加活动时阵讲，会正又会调整民生电价。电价的评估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会做很细致的这个调整哦。对于用电的大户呢，我们会给予比较高的电价，那用电的这个一般的民众呢，会给比较低的电价。陈建仁强调，会针对无同的用电量来调整电价。这是最近卫福部正取消挂号费的上限，再加上民生用电搁要变贵，伫咧外口食饭，恐惊是不是会变贵？我家真关心，因为伫外口食饭的费用有强固性，若是起了就真歹搁降落来。对于物价敏感的议题，主计总处是安尼讲。最近监控物价有观察到说，一颗水煎包大概通常都多少钱？大概15到20。伫最近央行的总裁杨金龙表示，电价对伫外口食饭一个用电较大的产业会有影响。对伫这礼拜四要开的今年第1场理监事会议，会正就严正式的讨论这个问题。会考量到就是说这个电价调涨哈，那造成的这个通膨上扬，这个是属于这个成本推升好，而不是需求拉抬哈。那因此它不见得会在货币政策上做反应。专家认为，国内通膨的形势下半年有可能慢慢降落来，因认为央行即便是未调整经济政策，但是民众可能伫咧最近会感受到。实际的所得减少，消费力量恐惊会低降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